我是石宇，一名精神病患者，因为一场意外穿越到恐怖游戏之中。在这里，我经历了恐怖小红帽的故事，面对一个个阴森恐怖的副本，只能勇敢挑战。这里不仅有恐怖大灰狼的追杀，还有数不尽的机关算尽。正当我以为逃脱之时，在灰姑娘副本不仅要面对恶魔一般的恐怖计谋，还要面对邪恶的王子。可奈何我倒反天罡，总能惊险逆转，一次次取得胜利。终于，我回到了精神病院，然而却又要面对奇怪的医生。石宇，你的治疗还没结束。石宇，这不是你最喜欢的帽子吗？快戴上。欢迎来到惊悚游戏，游戏名称小红帽，游戏难度3星。没错，就是你熟知的那个童话故事。好的，妈妈。现在我是小红帽了。就这么水灵灵的戴上了，哪来的愣头青？没看过之前的试炼吗？戴上小红帽的人就永远走不出副本啊！好久没离开过精神病院了，好玩？把这些东西带给你外婆，她生病了。我饿了，妈妈你去做饭吧。你说什么？不是说送东西吗？我不吃饱怎么送？是外婆生病了，她病得非常严重，她平时最疼爱的就是你了，小红帽。胡闹！生病了吃块蛋糕就能好吗？那得吃药。这个想法，外婆的病才会越来越严重。妈妈快去做饭吧，吃完我好给外婆送东西，顺便带她老人家去医院瞧瞧。冷的，妈妈，我要喝热的。那就等着。我还想上个厕所。相框合照两侧站着妇人和慈祥老人，中间是戴红帽的石宇和10岁男孩。妈妈，我走了。快去吧。系统播报：这里的迷雾，凡是试炼者沾染上一丁点，心智就会受到影响，直至游戏最后一刻，彻底迷失在森林里面。好香，院长一定会喜欢的。找到了！亲爱的小红帽，你怎么一个人待在这里玩呢？不要怕，我是来和你做朋友的呀。这里的花太多了，我可以帮你采。那好吧，从现在开始，我们就是朋友啦。告诉你哦，这片花坛是我先发现的，你可别打他的主意呀。好。小红帽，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叫小红帽。你要去做什么呢？去给外婆送吃的。原来是这样，那你的外婆家在哪里呀？我说，你是不是想偷懒，故意没话找话呢？啊？你自己评评理，刚开始是不是答应帮我摘花了？拖延时间，我花都没摘完，怎么有心情跟你闲聊？所以摘完这些花，你就会回答我的问题。那当然。
现在可以告诉我你的外婆家在哪里了吗？往前走出森林就到了。系统播报：在森林中不能丢失小红帽，如果玩家不小心失去小红帽，就会立马被大灰狼吃掉。可恶，就差了一点。可以让我看看你的帽子吗？不给。好朋友就要懂得互相分享。你把帽子给我看一眼，我从没见这么漂亮的帽子。我们现在不是朋友了。我想起来，我还有些事，我先走了。你也要快点去外婆家哦。石宇，去森林的另一边会发生可怕的事情哦。哦，什么可怕的事情？灰狼会吃了你！不过会有猎人来救你，石宇，你一定要等到猎人来救你。你们怎么知道的？猎人叔叔是个好人，他救过我，不对，他救过其他石宇。外婆，我不小心把蛋糕全分出去了，剩下的一瓶葡萄酒带给你好了。生病了不能吃太油腻的东西，我也是为了老人的身体着想。石宇，要不你别去外婆家了，留在我们身边陪我们吧。是啊，森林里有野果和蔬菜，还有干净的泉水，永远安全的生活在这里了。森林那一边住着我的亲人，我答应过妈妈，一定要把东西带过去。她病了，没有我，她会死的。那好吧，石宇，谢谢你请我们吃蛋糕。石宇，这个送给你，是用松鼠毛编的哦。好漂亮，谢谢你们。这里居然能拿到诡异道具！我要把你带回去，种在院长办公室。这是什么？原来是化肥啊！怎么这样啊？谁在外面啊？上一次看那个古老童话还是在很久以前，突然有点记不清这里的剧情是什么了。是小红帽吗？快点进来吧。知道你要来，外婆都没锁门。小红帽，你离我近点儿，外婆太久没见你，想看看你的样子。好啊。孩子，你怎么不动了？啊！大灰狼，你的耳朵怎么变大了呀？啊呸！什么大灰狼？是外婆。啊，我怎么说顺嘴了？你刚刚叫我什么？外婆，我说你是我的外婆。那我怎么听到的是大灰狼？你听错了，你看看你这胳膊，还有你的胸膛和大腿，这都是人类的样子啊！所以承认吧，你肯定是个人，就是我外婆。那你说，你怎么证明自己就是只狼？
我尼玛是只狼，还需要证明吗？为什么我明明是一头狼，却拥有人类的四肢和躯干呢？好像不是没想过这个问题，是我忘了。你怎么了？都发现了我的身份了吧？哎呀呀，这可是你自己打碎的，跟我没关系哦。认栽吧，大辉爷。所以，你是因为撒了红酒想栽赃给我？别胡说，酒瓶子明明是你自己撞碎的。一不小心把妈妈嘱咐要带给外婆的东西全部弄没了，那我怎么好意思吗？大灰狼，你为什么会饿？你不是刚吃了外婆吗？你到底吃没吃外婆？我没有，不对，我错了。这照片，我想起来了，你是我的姐姐。走吧，小红帽，大灰狼已经被我打死了，我送你回家吧。你抱着我，我吓得走不动了。真是个孩子啊！我也只是想帮忙而已，这种小误会没必要弄得这么犟吧？善良的你肯定会理解我的，对吗？冷静点，我会指引你回去的路。阿姨说她住在乡下的妈妈生病了，自己一个人没办法照顾，她急得团团转的样子，真的好可怜。她已经搬来1个月了，身为邻居，我善良美丽的姐姐不忍心看她这样，提出前去帮忙。当然，我也跟着一起去了。姐姐走的时候，我们拿了一份刚做好的蛋糕，1瓶红酒。6月13日，刚到村子里，姐姐被戴上一顶红色帽子。但奇怪的是，自从戴上那顶帽子，那些村民看到我们之后，都避得远远的。我们去了那个外婆家，她住在村子的另一头，看起来身体也没有预想中的那样不好。外婆说我小，不能把病气传染给我，给了我一堆糖果，让我出去玩。每个人的头上都戴着一顶小红帽，可他们都不是姐姐。我好恨，为什么我不能快点长大，像森林里的大灰狼一样，一口把坏人吃掉？我们走吧。小红帽，哎呀，你醒了，怎么不说一声？我说了很多遍，你听不见。那现在听见了就好。你说话大声点嘛，我都听不清楚。看你这么虚弱，能不能先告诉我怎么离开这儿？如果你能帮我解除身上这道能量禁锢，我就告诉你。那可不行，经过你手的人，最后都变成了小松鼠，我不能变成小松鼠。你还挺聪明。别这么紧张，叔叔，我们在谈交易，不是吗？你的眼神可不像是在谈交易的样子。你也不想我继续留在这里吧？这该死的小红帽，几乎把我在游戏里所有心血都毁于一旦。等等，你就这么拖着我，撑不到那会儿，我会先死的。那怎么办？不如你背着我。我能背得动你？哦，好吧。到了，这里就是出口啊！哼。恭喜10羽玩家通关惊悚游戏《小红帽》，评分为14.6分，剧情完成度97%。小红帽游戏环境遭受破坏，该副本将暂停刷新。妈呀，14.6的评分，这是小红帽副本有史以来获得最高分的选手吧？什么叫小红帽副本？是所有惊悚游戏里获得的最高分。新玩家获得积分90元，游戏商城功能正式开启。
游戏奖励：命运手环1个，狼牙2个，猎人的诅咒1个。命运手环，一只外表没什么特色的儿童手串，来自所有所小红帽们的共同赠予。遇到危险时会发出警告。弟弟死亡之前，想要留给姐姐最后的一点礼物，锋利无比，也可以组合起来做狼牙棒。猎人的诅咒，对于你的背叛，他无比愤怒，死前发出恶毒的诅咒。霉运之家舞。你好，我是唐青，惊悚局的员工，负责与你对接。现在我有几个问题想要询问你，请问方便吗？不方便，我饿了。嘿，张阿姨。啊！哎呦，是小雨回来了，快来吃铁锅炖，阿姨知道你爱吃，都给你留着呢。平安回来就好，平安回来就好。就知道留着有用，吃得上，吃得上。惊悚游戏是半年前出现的，我们怀疑是某种更高等的文明入侵，给整个蓝星都造成了不可估量的损失。目前只有一个办法与之对抗，那就是像你今天这样，销毁掉一部分的游戏本源。对了，游戏崩塌的时候，有没有什么特殊情况？跟我说了句话，离得太远没听清楚。你是说，你用猎枪打中他好几下之后，从地上坐了起来？应该是在骂我。亲爱的玩家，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没错，就是你熟知的那个童话故事。需要我再给你复述一遍里边的内容吗？你的母亲非常爱你，但她已经死了。她为你留下一笔财富，保护好这笔财富，是你能活到最后的关键。我知道了。靠近母亲的坟墓，可以获得安抚增益。灰姑娘，还不赶紧把做好的饭端出来！为什么突然觉得胸口好不舒服？凭什么？凭什么他们能穿得这么漂亮，而我不能？完蛋了，我病了，居然嫉妒别人在脸上刮腻子。谁允许你坐这儿的？哼，就是，也不看看你那脏兮兮的样子，配跟我们坐在一起吗？还不赶紧滚回厨房，那才是你最该待的地方。看看你这副穷酸相，永远也别想进皇宫。他连给我们提鞋都不配。去厨房待着吧，那里才是你的家。都是一家人，凭什么不让我上桌吃饭？杀了他们，想办法杀死他们，我就自由了。
似乎所有的负面情绪都消散了。果然，这里就是母亲的坟墓吧？一定要把那个东西挖出来。那是什么？亲爱的孩子，我没看错人，你果然是这个世界上最善良美好的姑娘。白天你的继母和姐姐们那样欺负你，你都没有想过报复他们。你这说的不纯纯老实人吗？你通过了我的考验，这是你母亲生前留下的财富，去吧，不要辜负你母亲的期望。随地吐痰是不对的，你必须改掉这个恶习。亲爱的孩子，你要永远自由、快乐，只有这样，精明的上帝才不会奴役到你。妈妈也会一直在天上注视着你，关心照顾你。魏姑娘，你难道不识字吗？上面写的是你要永远忠诚、善良，仁慈的上帝会保佑你，你的母亲也会照顾你。姑娘，你现在应该立马跪在地上求得上帝的原谅，因为仁慈的上帝才不是什么资本家。我没念错，你们居然敢造谣我母亲，为什么要对我说那些话？当然是因为他爱你。他若真爱我，就更不会说那样的话。在这个吃人的家里，忠诚于继母就是狱中。没有哪个真正爱孩子的母亲会做出如此无理的要求。睁大你们的绿豆眼，好好给我看清楚了！真是奇怪，信上的内容怎么变了？怎么是一本菜谱？将豆子磨成沙状，和黄油、面粉混合成团，然后双手合十祈祷，带着爱意，让吃下的人收获幸福。越诚心做出的食物越美味哦。母亲，在天之灵保佑，希望您的女儿一定要幸福快乐的生活。哦，灰姑娘，你果然是世界上最善良的女孩。都快瘦成骨头了，还谈什么美啊？哇塞，这个地方应该是除了我睡的厨房外最破的房间了吧？是什么鬼东西？救命！那三个人脸上的白粉都已经厚到不断往外掉，还是有事没事要拿出镜子补妆，就觉得有古怪。是我的东西。哇，真好看！老鼠粉、尸油、炭灰跟巧克力，充满恶毒和怨念的食物，诅咒吃下去的人永世承受痛苦吧。还没醒，该做饭了。还是说你太累了，压根醒不来呢？是啊，我很累，我恨不得每天都睡到中午12点呢。让我休息一天好不好？你昨晚上没去过3楼？没有啊。你要真去过，
也没关系，毕竟我昨天已经看见你了。我要告诉母亲去，这可怎么办？昨天晚上什么都没发生，我逗你玩呢。那也跟母亲和大姐说一声吧，不是什么麻烦的事，防患于未然吗？实在太困了，人一犯困就容易瞌睡，一瞌睡就爱瞎想，生怕贼再回来一趟。这个饭其实也可以不做。那怎么行？我不做饭，母亲和姐姐吃什么呢？你们吃不到东西，我心里会愧疚的。是我们不想吃。等会儿我会跟其他人说，为了减肥，以后的早饭就不吃了。这样哇，二姐你早说呀，那我回去睡觉了。我为了让大家一起变瘦，连早饭都不吃，这也有错吗？不吃早饭只是让你看起来更可怜，而不是更高贵。你根本不懂，都住口！这里是王宫，你们的声音传的整个走廊都是。早上就吵成这样，诡异二姐还挺说话算话的呢，没把我给供出去。尊贵的夫人，王子马上就要成年了。国王决定邀请所有的贵族适龄女孩去参加舞会，挑选出最适合的未婚妻人选。听说王子喜欢身材好的女孩，最好是腰肢纤细到只有巴掌大小。我要穿最漂亮的衣服，坐最豪华的马车，到时候一定能被王子看上。你也想要参加吗？我不。我告诉你，别妄想去参加舞会！你这样脏头脏脑的人，根本没资格参加王子的舞会。灰姑娘，你要是能在舞会前把所有的豆子都捡完，并用它们做出美味的豆糕，我就允许你跟我们一起去参加舞会。你们就在这里挑吧。这两只鸽子跟仙女教母的关系密不可分，我可不想让他们知道我做饭的流程。充满恶毒和怨念的食物，诅咒吃下去的人永世承受痛苦。原来这个世界真的有魔法啊！乖孩子们，忙这么久，一定饿了吧？新鲜出炉的豆糕，快吃吧！第一块都给你们。你怎么变成这副模样了？什么样子？都怪灰姑娘，她给你吃了什么？变成这样，仙女教母还会怨我们吗？闭嘴！不行，事情不能变成这样。灰姑娘背叛我们，我要告诉教母，把这里的一切都告诉她，请求才夺。想要他死吗？还是说他不死的话，你就得死？
看来仙女教母好像没有那么善良哦。怎么了？是豆糕不合口味吗？以后就按照这个口味做。好的。我刚刚救了你，而且还给你吃的，算得上是你的恩人了。你该听我的，对吧？你不能举报我学习黑魔法的事情。天哪！我的命运为何如此坎坷？如果你去告发我，我的一切都完了，我将无处可去。你这就是恩将仇报，根本不是个好东西，也不是只好鸟。你是想浪费食物吗？粮食可不能随便糟蹋。为什么我明明遵循着白魔法的旨意，保持着善良美好的本性，心里却没有丝毫高兴，反而憋屈的要死？这个世界上的白魔法和黑魔法虽然都会影响人的意志，但每个人被影响的程度不同。这只白鸽吃了好几块白豆糕，体内的白魔法力量已经扎根，再吃黑豆糕，改变就不大了。你必须挑完所有的豆子，才有机会参加晚上的舞会。太漂亮了！如果让她参加舞会，恐怕我的女儿们就再也没有机会成为王子的未婚妻了。如此完美的容貌，真是让人嫉妒的发疯，真不该出现在这个家里。说实话，您长得真漂亮，我第一眼看见您的时候都心动了呢，真想和您共度余生。如果您也一起去参加舞会，王子看到您这么美丽的模样，大约就没您两个女儿什么事了吧？你少来这套，想挑拨我们母女之间的情分，门都没有！我才不会相信你的鬼话。去参加舞会，逃离恶毒继母的魔爪，我这都是为了你好。你快去参加舞会，到时候就能把我一起带去王宫享福了。你要是不照做，我就告发你会黑魔法的事情。母亲，让我拿到真正的财产吧。
灰姑娘。你是不是想杀了我？我只是被你突然出现在身后给吓到了，不小心扇了一巴掌而已，就这么一点小事儿。难道你是这么恶毒的人吗？真是看错你了。怎么回事？灰姑娘要是足够善良，打了我一巴掌后，理应感到愧疚，并且主动跪下来接受惩罚才对。怎么会是现在这个样子？你有没有吃我给你菜谱上面的食物？当然。我确实吃了按照白魔法书上做的食物，只不过是没完成最后祈祷步骤的半成品而已。这只是一件小事，我怎么会怪你呢？真的吗？那你痛不痛？不痛。那就好。灰姑娘，你的继母恶毒自私，肯定不会允许你参加王子舞会的。到时候我会帮助你离开这里，让你成为舞会上最美丽的公主。那我不去了。什么？既然姐姐们都想成为王子妃，那我把机会让给他们吧。毕竟我最善良了。他们是我的家人，我不能跟他们抢夺。好一个不能抢夺，你可真是善良到了极点啊！听着，孩子，就算你因为几个姐姐不愿意去，但也要为了自己的爱情考虑。世界上最伟大的东西，你舍得由于自己的懦弱，让王子错过你们之间的爱情吗？王子我又没见过，比起虚无缥缈的爱情，我更加愿意维护近在咫尺的亲情。这样，你就永远追寻不到自己的爱情了。你若再挣扎，误会收紧到让你的骨头粉碎，你想要什么？我要为了爱情。你能想通就好。你到底想做什么？只要把那枚戒指交出来，你们就能活着离开，很公平吧？公平？你把我们骗到这里还敢说公平？我看你根本不打算放我们走。别吵了，他的结界已经收紧，再拖下去连逃的机会都没有。我算是看明白了，只要我出现在坟前，哪怕不带那2只鸽子，仙女教母也会无时无刻站在大树上监视我。我离能包到粪还差得远呢。第一，仙女教母似乎格外在意我去不去舞会，甚至不惜违背白魔法的信念，主动逼迫我。说这全是为了我，没有其他目的，我可不信。再说，仙女教母那一派用白魔法的人，一个个都装得特别善良，伪善才对。第二，仙女教母这一方使用白魔法的人都格外伪善，起码继母他们从一开始就表明了恶意，容易让人产生防备，而仙女教母打着帮助玩家的名义，最后只会一点点蚕食玩家的心智。就等一下，这不在约定里。闭嘴！你们的血是钥匙，老实点，越挣扎越痛。别浪费力气了。都是自己身上的东西，无论以哪种形态存在，都不应该嫌弃。我真是乐于助人啊！那不是普通的月亮。灰姑娘，你终于醒了，舞会快要开始了，你得立刻去找仙女教母。今夜你将踏上属于你的舞会。这是真的给我的吗？当然，但记住，礼物只是考验的开始。去客船上吧，灰姑娘。你会跟我一起去参加舞会吗？我在这里等你。好。这里的路竟然如此荒凉。现在有80%的概率能确定，厨房里的肉块就是这种胖到流油的老鼠。这就是黑魔法吗？我明白了。美丽的公主，我能邀请你和我共舞吗？
然可以。不过在那之前，我先要给大家分享一件礼物，是我亲手做的糕点。这味道太惊喜了，太妙了，入口绵软，甜而不腻。石玉小姐，您真是把我们都征服了。是啊，再来一块。这味道简直让人着迷。只能将这位优雅的小姐请回府邸，让她时刻为我效力，那该多好。哦，你真恶毒。我们快出去跳舞吧。是能从眼神和细节中感受到的东西，可我在他脸上只看到了敷衍和虚伪。听着，我知道你是仙女教母派来的，要不是你也学过黑魔法，我现在就把你杀掉。国家原本有3位魔法师，你的母亲本是一名黑魔法师，我们曾共同统治着这个国家。她爱上了一个男人，决心与他结婚，还心甘情愿为了他隐藏自己会魔法的事实。是仙女教母利用白魔法蛊惑你的父亲，杀死了他。你是仙女教母派来的，我本想直接杀了你，但你不同，你足够恶毒。让我杀了仙女教母，我好像没那个本事吧？既然他敢派你来，你一定是他最信任的人。你们接触的时候，用这个趁机给他一刀。小时候第一次读到灰姑娘的故事，就觉得哪里不对，满心都是疑惑和不适感。故事里说王子见灰姑娘第一面就深深爱上她，不惜一切要和她在一起。可一个人真的会爱上只见过一面的陌生人吗？还为对方要死要活，怎么看都更像是见色起意。而且如果他们是真爱，王子后来去灰姑娘家，为什么认不出穿着破烂衣服的他？一起跳了3天舞，却连对方的脸都记不住。他爱的到底是象征地位身份的华服，还是灰姑娘本身？现实人生本就是大家为了各自利益互相合作或博弈，而不是对陌生人一见钟情。爱情虽美妙却虚幻，既不能超越生死，也不能轻易逆天改命。你还挺有本事的，一下子就让王子爱上你了。到时候可别忘了我，否则我就把你学习黑魔法的事情告诉仙女教母。你敢威胁我？没用的东西，整天叽叽喳喳吵死了。你做得很好。教母的底气，它不是普通的鞋子，应该是和豆糕一样能影响人精神力的魔法道具。王子第一眼就注意到了我，只是那点微小的好感过后，他最终看中的还是灰姑娘的身份和利用价值。若不是我拿出黑魔法做的豆糕表明身份，一个白魔法师轻易闯入对立阵营，简直是找死。这只该死的鸽子！要不是他躲在石头后面瞎叫唤，我们的马儿根本不会被吸引。醒来后我要喝他炖的汤，最好活体下锅，那样出来的食物最新鲜。哦，好的。我要找仙女教母告发你，是你这个贱人把我变成现在这个样子。你背叛了教母，还背叛了我。服不服？你背信弃义，枉我这么相信你，处处为你着想，你简直恶毒不是人！我服了！从此之后你就是我姑奶奶，求求姑奶奶快把我放下来！将这个东西带给王子，就说我成功了，但也受了重伤，让他去后厨找我。但你看起来好像没事儿啊。我还能让他去后院找仙女教母吗？万一发现我的真实身份怎么办？到时候我只要装作受了伤，王子必然会心疼，提早将我接回王宫。大脚趾砍掉。
妈妈，我不要这样做，太疼了。孩子，想想你这些年付出的努力都是为了什么？等成为了王后，你就再也不用脚走路了。快走吧，他们就在后院里。灰姑娘那个贱人，我才不会真的按照她的要求带王子去前厅找她。我要当着仙女教母的面拆穿她的谎言，让她付出惨痛的代价。灰姑娘魔力有限，能一刀刺伤仙女教母就不错了，肯定来不及逃到其他地方。即使没有陷入绝境，恐怕也正面临极大的麻烦。这只黑色的鸟一直在试图掩盖真相，肯定是怕我知道她受重伤后卸磨杀戮，不肯前去搭救。可惜我可没那么好糊弄，他越想掩饰，我就越能看透背后的真相。我的羽翼！这一步，我已经想了很久。无论前路如何，我会亲自走下去。灰姑娘，我决心不计较你的欺骗，只要你跟我合力杀掉这个教母，我依旧可以娶你为妻，共同治理这个国家。你开什么玩笑？好啊，灰姑娘，原来你早就在背地里学习了黑魔法，跟王子混在了一起。你这样做是背叛了信仰，对得起你母亲的期盼吗？什么期盼？是期望我像他一样，为了所谓的爱情走上死路吗？如王子所说，我的母亲的确是一位黑魔法师，她嫁给了一个很相爱的男人，可惜后来男人嫌弃母亲太强势，就出轨了。夫上害怕妻子发现出轨的真相，决定杀死妻子。我的母亲本可以选择杀死她的丈夫，可她无法伤害自己最爱的人。正是这件事给了当年的仙女教母极大震撼。这么厉害的黑魔法师居然死于爱情。你既然是黑魔法师，就跟我一起杀了他，到时候你还是我的王后，像你母亲在世时那样。不是黑魔法师，我也不是白魔法师。黑魔法师阴险恶毒，而看似美好的白魔法，实则道貌岸然。我谁也不是。我怎么做，归根于我心里怎么想。我不是用来实现你们价值观的棋子。不，你不能离开！卑鄙的玩意儿，居然敢戏耍我们！离开也是一种不错的选择。再见，妈妈。母亲的爱真伟大，可惜遇到了父亲那样的人渣。恭喜玩家石宇成功通关惊悚游戏。灰姑娘游戏环境遭受损伤，在副本修复之前暂停刷新。
恭喜玩家石宇，此次一共获得游戏积分8900，商城可购买商品增加。水晶鞋1双，鸽子狮斗高99分，以及魔法师的诅咒1份。水晶鞋，仙女教母集中全部心力制作出的特殊魔法道具，装备在面板栏可增加魅力值20，魅力值增加100，必要时刻随机选择1人，触发加爱慕特殊效果。经由特殊配方改良后的黑魔法糕点，有影响人精神力，使人变得暴躁、敏感、倒霉等效果。具体作用还请玩家自行探索。什么意思？魔法师的诅咒对于你的背叛，他们感到无比愤怒，连夜向你发出最恶毒的诅咒。哦，霉运值加10。欢迎玩家再次回到惊悚游戏。我的烤红薯！游戏名称：拇指姑娘。游戏难度3颗星。游戏模式：多人。从前，在一座庄园里，有位寂寞的妇人，她多么希望能拥有一个可爱的孩子，可惜多年过去，她仍旧是一个人。于是，妇人开始寻求心愿，最终从一位神秘的长者手中换得一颗种子，将种子种下，从里面长出一个漂亮的小姑娘。活到第5天，故事结束。姓名：石宇，天赋具象者，生命力旺盛，敏捷优，魅力29，霉运值15。哇塞，这就是游戏里的地图边界吧？会不会是惊悚游戏吧？不要怕，只是个游戏而已，冷静点儿，我们一定能活着回去的。你肩膀上是什么东西？黑乎乎的。啊！哦，没事了，刚刚有个大黄蜂，现在已经飞走了。吓死我了！不说这些废话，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刘刀，已经通关5次惊悚游戏。大家先自我介绍一下。我叫大鹏，今年27岁，参加过3次惊悚游戏。那鹏哥，你等会儿能不能多关照一下我？当然没问题。你一个女生进了游戏不容易，跟在我身边就好。我叫橙子，第1次参加游戏。我叫阿浩，也是第1次。我叫蔷薇，第1次参加游戏。我是石宇。你就凭你也想插手这里的事？你不会说自己就是最近横空出世的那个新人王吧？就你这样，真是连基本的体面都做不到。好吧，那你们叫我11也行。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应该去敲门了？我来吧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
愧是主人花了大价钱聘请过来的工人，真是有礼貌有教养，不像那些没素质的混蛋们，上来只会啪啪啪的乱敲门。那要是不拉门铃会怎么样？当然是赶回去喽。就算是仆人，不懂得绅士的礼貌，也不允许进入这扇大门。好了，说说吧，你们每个人来这里要做的职位。我要做园丁。相信你一定可以把花园的花草修剪到令夫人满意的程度。如果夫人不满意，你连自己的工作都干不好，那我有理由怀疑你进入庄园的目的，并且如实报告给主人。我要做侍卫。人已经满了，庄园暂时不需要侍卫。那我是马夫。我来应聘仆人。这么大的花园，你们应该不只需要一个园丁来工作吧？当然，很高兴你的加入。我也选仆人。我也选仆人。不好意思，我们庄园主要是女眷在住，不招男仆。不过你可以做帮厨，勤快点就行。谢谢，我一定会好好干的。可以做管家吗？这里有我一个管家就够了。那我可以做您的徒弟，以后给您养老。每人进去领一套自己职位的工具。师傅，我的工具在哪儿？做管家不需要工具。怎么会呢？师傅，你老了不一定看得清，以后这种记录东西的粗活就交给我吧。师傅，你对我可真好。师傅，接下来我们去干活吧。一定要在晚上之前把衣服全部洗出来。对，一定要好好干，赶现在就把你们皮扒了。师傅，您看我这样干对不对？也就一般般吧。您居然夸我了！之前事事叉叉，现在事事一般掺，这说明我进步了呀！您一定是在用自己的方法培养我成才，我绝对不会骄傲的。偷什么懒？不想活了吗？这位是？这里未来的管家。小小年纪就这么能干，累不累啊？要不要吃点水果？垫垫肚子。那是生成40积分的疗伤药水，恢复速度慢，完全愈合需要1-2天。怎么回事？好了，人都到齐了，现在一起说说白天的情况。这工作出了点差错，被惩罚了。你胳膊上的伤口怎么回事？看着不像是寻常的伤。下午我假装忙碌，看到个树洞，
后面隐约有双修长白皙的大长腿，就忍不住伸出手去掏，结果胳膊一放进去，就被什么咬住了，就成了现在这副模样。他怎么不把那啥也放进去？等出来后直接变没了，多好。橙子，我今天一直在房间打扫卫生，女仆们的态度很冷漠，我明天再去试试。修剪了一天的花草，我今天一整天都在马厩里驯马，衣服上全是灰和草渣。我下午被叫去一个房间弹钢琴，说是要给小孩子做胎教。女主人怀孕了，应该是吧。我是隔着一扇门，但给里面的人听。有仆人一直在旁边看着，没敢上前开门。对，就是这样。谢谢你，真是太感谢你了，我会一辈子记住你的恩情。那你怎么想着吃盆里的肉？也不知道，就突然莫名其妙的。玩家不会无缘无故被污染，肯定触发了条件。你再仔细想想，有什么不对劲？要非说有什么异常，就是在想吃肉之前，好像听到附近有婴儿的笑声。也可能是野猫吧。无论听到什么，都不要分开行动。这里比我们想的还要危险。有机会的话，明天一定要把这些疑点验证一下。这栋楼一共有10个房间，不过我建议大家组队住宿，不要单独一个人睡。女孩子当然是跟女孩子住在一起啦。哼，这里是惊悚游戏，谁在意男女？当然是跟安全的人住一起。老玩家那么多，你怎么不跟刘刀大鹏住？我看你就是有别的目的。哎呀，你们不要吵了，我知道你们都喜欢我，我也喜欢你们，那我们3个就一起住吧。大鹏，你的工具呢？没带回来。我记得早上管家说过。知道了。我看也不用等明天，你现在就在商城里买一把，晚上搂着睡觉。你还有完没完？你到底安的什么心？还买剪刀？你当老子的积分是大风刮来的？你就不能学人家橙子做女孩该有的样子？什么人啊，脾气这么冲！11，你可别在意，生活里总要遇到几个傻逼，以后不搭理他就行。这是商城买的，我这儿还有一套，用完记得还我。我晚上能不能跟你挤一下？好呀，我最喜欢跟美人睡觉了。这好像是从楼上传来的。我上去看看，你继续睡。等下，我跟你一起。口腔直径不大，咬合力较强，大概这么大。也就是说，他在死前遭遇了很长一段时间的虐待。只记住这几个牙印的形状。星辰，你变态啊！哇，回去睡觉了，好困。11，怎么了？你有没有觉得那个叫橙子的女生反应不对劲？首先，她肯定不喜欢大鹏。我们一起进入游戏，同样是新人，我顶多是吐了几口，
人在面临绝境时，承受能力可是很强的。咱们是一个团队，我不希望有人在这个期间耍什么花样。六哥，我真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昨天晚上我睡着后，突然听到旁边有动静，想起身查看，却发现自己怎么也动不了。等能动的时候，鹏哥就已经成那样了。我不想他死，毕竟这里面我跟他的关系最好了。你怎么看？看什么？全部用光了，你怎么看？你怎么知道他用光了？你昨天问了。一般有经验的参与者，在行动前都会预留一定的资源以备不测。毕竟这里的环境变幻莫测，没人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原来是这样啊！我的积分还剩下不少，暂时没考虑到要不要留的问题。哦。所以你是想说，大鹏那些积分的消失跟橙子有关系，甚至他的死亡，他也可能先喝了一脚。算你开枪。大家记得把自己的工具都收好，可以出发工作了。这是用人皮制作成的丝袜。难道是所谓的怪物又出现了？你在干嘛？交给你的活儿都干完了吗？上班时间玩物丧志啊！我正找您呢，这是得了个玩具。胡说！你这像什么样子？把玩具带到工作里？我绝对没有穿女装的习惯，只是看在你肖心的份上收下。你们怎么没事儿？那不如先说说你们是怎么搞成现在这个样子的？花草剪得不平，被处罚了。但错了一个音，付出了代价。一个黑影扑来，我只能拼命才逃回来。什么样的黑影？没看清，好像是个人。人？行了，该你们了。我去了花园，看到那个美腿时，则是套着人皮丝袜的木头腿。木头？既然是木头，那他的胳膊又是被什么咬的呢？知道，或许跟阿浩遇到的是同一个东西。夫人上午出去过，但没用我驾车。啊，人家好疼，要抱抱才能好。出去后，我一定会把东西还你的。不用客气。哼，别到时候被反咬一口。我已经是个成熟管家学徒了，要懂得自己给自己安排工作。孩子的衣服也都洗好了。是的，洗好了，就等孩子诞生后给穿上呢。
那就好。这件衣服不仅陈旧，尺寸还得是3岁孩子才能穿。孩子还没生下来，就准备这么大的衣服，未免太早了。3岁小孩的身高差不多90厘米，和星辰从牙印推测的作案生物尺寸刚好吻合。不过应该叫小诡异才对，正常人类小孩可没这么强的咬合力。这个小诡异在庄园里是什么身份？女佣说衣服是给未出生的孩子准备的，蔷薇也说自己的工作主要是胎教，这里面肯定有问题。小管家，什么事儿？嘿，管家今天没来，夫人喊您过去呢。管家出什么事儿了？哦，好像是不小心被什么野兽给咬了。毕竟在我眼里，你跟管家就像父女俩，该让你知道。那我回头去看看他，你把地址告诉我。多是自己欣赏水平下降了，还是其他人被情绪搞错了？听说你跟管家有血缘关系啊？您是怎么知道的？太厉害了！行了，少说这些没用的。这是宝宝出生后需要用的东西，你去帮我采买回来。宝宝什么时候出生？快了。是我啊，师傅，今天没上工，我来看你了。我没事儿，昨晚肚子着凉了，身体有点不舒服，你回去吧。师傅，你生病了呀？病得重不重？师傅，你就让我进去吧，不见到你我实在不放心。师傅，我要给你请医生，不管花多少钱，就算用掉我全部的工资，我也愿意。好孩子，师傅没事，也不用找医生，伤口到明天就能彻底好了。太快了！什么？不孝徒弟，你怎么对待你师傅呢？我真是看错你了，你个白眼狼！对不起啊，师傅，我给你赔不是了。师傅啊，这次出行有什么需要注意的地方，你可要给我说明白了，别让你徒弟出门遇到麻烦。你要是不说，徒弟今天只能狠下心了，用这种方式记取我今日的出行。第一，去往商店无需步行，可去马厩找马夫驾车接送。第二，清单上的东西必须买上等货，不能辱没夫人的身份。呀！你来干嘛？我没什么事儿，不用管我。你是在和马儿接吻吗？你继续，我什么都没看见。你在胡说什么？我在喂他吃东西。你还真是一如既往的性格跳脱。你说什么？没事儿，你无聊可以先走了。我不无聊，我是特意来找你的。哼，你找我干什么？我又跟你没关系。找你带我出门啊，上来吧。好嘞。庄园里养着好多马车，这个款式最老，基本被淘汰了。
所以偶尔能公车私用，载着管家出门买东西。要是没乘马车，后果不堪设想。啊！我咋感觉来到了山沟沟里，马上要被拐卖了？你看过电视剧里那种遇到人贩子的场景吗？一般就是这种情况。我们买针线和剪刀。要上等货。找对地方了。好新鲜啊！老太太，您怎么了？是不是眼睛不舒服？我听说一般瞎子的嗅觉都比正常人好。我看它有点脏了，帮你擦擦。我只是顺手而已。我这儿只卖上等货。可以，把东西拿出来吧。早交易晚早结束。我们是替庄园主人买的，多少钱，想必你也知道。我这儿不收钱，赚到零可以把东西带走。要是赚不到呢？也可以带走，用上面的东西换就成。老婆婆，做生意得讲究良心，我师傅以前来这儿买了很多次了，就不信管家每次来都得抽奖，不然他怎么能完整活到现在？一日为师，终生为父，我还是回去请我父亲过来吧。孩儿没本事，一出门就被人欺负了，父亲可一定得为我做主啊！本店童叟无欺，谁来了都是这么个买法。好孩子，你父亲出门前不是都给安排好了吗？如果老于的卖货方式没问题，那管家每次出门坚持坐马车，多带一个人的目的就很明了。马夫不只是马夫，还能作为买东西的。货币今天要不是管家出事，星辰绝对危险。哇塞，简直没有人性！既然这样，那就由我来抽吧。运气不错啊，愿赌服输，老婆婆，把东西交出来吧。这玩意儿真能缝衣服，哪块不能承受住，怕不是一扎一个孔。年轻人，最后一次了，手可别抖啊！放心吧，不会的。愿赌服输，把手伸出来。不可能啊，星辰怎么会输？为什么不能输？他前2次赢了已经很侥幸。看，有飞碟！
嘞，很好，你们很好。就他那个老胳膊老腿儿，估计追也追不上。对了，我把剪刀一起拿出来了。你在干嘛？庆儿雨，都啥时候了？你能不能回去再穿？等会儿庄园见。水晶鞋，仙女教母集中全部心力制作出的特殊魔法道具。装备在面板栏可增加魅力值20，穿在身上魅力值增加100。难道整座城市的猫都被调过来攻击我了？你过来啊！我记得进游戏时魅力值只有29，怎么变了？你是在为失去的美腿伤心吗？哎呀呀，别生气嘛，我不是来伤害你的，是为了跟你交朋友。你是谁？你是夫人的孩子吗？你是不是有什么苦衷啊？我帮你解决。你是说你就是夫人的孩子？既然是他的孩子，为什么不回妈妈身边？夫人不是说她一直没有孩子？你是从哪儿来的？是夫人撒谎了吗？你别想耍什么花样，我比你敏捷得多。很好，你做的不错。夫人，宝宝生下来的时候会不会感到寂寞啊？都没有兄弟姐妹陪他一起玩。我会陪着他的。小宝是天底下最可爱的女儿，妈妈会一直陪着你。到底怎么回事？小怪物说自己是夫人的孩子，夫人却话里话外只有一个孩子。还有，夫人说孩子没出生，怎么笃定一定是女儿？夫人，这些东西是用来干什么的？要是缝衣服的话，我可以帮忙。我去滚！谁让你管这些
是的，你有什么资格？你们也都滚！你知道那些针线的作用吗？你说什么？针线不是给宝宝做衣服的吗？妈的，这群 NPC 就是没事找事儿。为什么救我？废话，我还能让你受伤啊？断就断了，反正回头还能长回来。你这样子搞，不划算。不，是我把你带出去的，自然要把你完好的带回来。你还真是……你说什么？没什么。你要干嘛去？我要弹，我要去弹琴，给孩子弹，孩子最爱听这个。哎，原来是为了孩子，你早说啊，我陪你一起。弹吧，这就是情。孩子在一旁听着呢。小心点儿，他又开始了。妈妈爱你，其他人都不像你，我要的是你，只有你。我怎么感觉腰酸背痛呢？你这么一说，我好像也有点儿。十一，你快看，我的手指肿了。刚刚有人尖叫，我以为你也出事了。早上大家醒来的时候，突然发现橙子不见了。一开始我们以为他只是去上厕所，可把整栋楼的房间和厕所都找遍了，连个人影都没找到。或许是提前出去工作了。我们一起去橙子住的房间看看，说不定能找到点线索。之前他跟大鹏住，不过发生上次那档子事后，没人再敢跟他凑一起。现在他自己住。今天干什么？我打算去夫人住的地方看看。昨天我拿着针线去找夫人，发现那里似乎有些异常。我跟你一起去。你今天不用干活吗？今天放假。别告诉我你们今天也放假。是啊，是啊。你们听说过山雨欲来风满楼楼吗？什么意思啊？今天恐怕有大事发生。我要去夫人房间，你们不想跟着的
可以留在原地等待。有股血腥味儿。闪开，我来开门。是给我的，谢谢。花盆，你们还记得游戏原本的故事吗？从前，在一座庄园里，有位寂寞的妇人，她多么希望能拥有一个可爱的孩子啊！可是过了很久，她仍旧是一个人。于是妇人开始重金求子，最后终于在巫婆那里购买来一颗种子。种子种下，从里面长出一个漂亮的小姑娘。所以长出来的是个孩子。种植方法：寻找阴暗密闭的空间，种植3日，再将母体营养吸干，方可破肚而出，寻找下一节营养物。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万一那家伙回来呢？正好看看是个什么东西。再搬一把回来。给我也来一把。我不要，我站着就好。疯了！你们都疯了！我才不要跟你们待在一起！十一，你不怕吗？万一等会儿那个东西回来，他就不会来了吗？我去上个厕所。好，我陪你一起。不用，咱俩在一起，我怕你出事。
是流刀的声音。那11，你们在这儿干什么？我们剑庄园里没人，怕您出什么事了，想着来看看您。现在看完了，你们也该回去了吧？什么？你是说我们能走了？你活下来了，我们是不是落了一个人？11对我有恩，不能放下他不管。走吧，我们快回去。去了也帮不上什么忙。妈妈，可以不这样做吗？小希害怕。不可以哦，你现在的样子还不像他。乖，不要怕，很快就完成了。等我变成小希的样子，妈妈就会像喜欢小希姐姐那样喜欢我了吗？对呀，妈妈相信小希一定也舍不得妈妈，会回来的。妈妈，我现在变成了小希的模样，你可以像爱小希一样也爱我了吗？当然，你就是我的小希，我就知道小希不会舍得离开我的。不对，你不是他。从这个角度看，你的下巴更圆。你缝错了，忘记修下巴。还有这里，右边的这一块太瘦了，你快起开，我要重新缝。走近点儿，难道你害怕了？不怕。老管家今天不小心被吃了，以后你就是这里的新管家。明天再陪我出去买趟东西。买什么？
我看看有没有什么需要提前准备的。种子，我要种出拇指姑娘。这次的又失败了，也不知道我的小溪什么时候才能回来。妈妈好想你啊！11，你真厉害！是啊，我们刚刚都给吓死了，一动不敢动。换作是我，肯定对付不了。那啥，我现在要把人处理掉，你们过来帮忙吧。厨房附近有片专门用来扔垃圾的地方，我们先去厨房把它给夺了，然后当成厨余垃圾扔掉。不是，我想你们肯定不忍心，不如由我来做这个恶人。什么东西？你的同类？又是你？是谁？丝袜美腿。咦，这不是我们第一天进来领工具的地方吗？难道怪物是把尸体放在里面？从前，在一座庄园里，有位寂寞的妇人，她多么希望能拥有一个可爱的孩子啊！可惜多年过去了，她仍旧是一个人。这句话的前提是，妇人曾经拥有过一个孩子，孩子因为离家出走丢失了，她才因此感到寂寞。于是，妇人开始种金求子，最后终于在巫婆那里购买来一颗种子，将种子种下，从里面长出一个漂亮的小姑娘。所以，夫人为了不让自己寂寞，花重金买了一颗可以种出那个孩子的种子。这些拇指姑娘是被用邪恶的方法制作而出的，她们可以通过吃人来快速长大，并且天生对自己生命的母亲充满依赖之情。可以说，除了培养过程恶心一点，拇指姑娘在感情上跟亲生孩子对待母亲没什么区别。可夫人并不满足，她想要的是可爱的孩子。在她眼里，最可爱的孩子只有曾经离家出走的小溪。于是，她又向巫婆购买了具有特殊功能的剪刀跟针线。我没用过这玩意儿，不确定按照正常流程，是否真的能改变容貌。外观像了，性格不会像。你们还记得面板上的离开条件是什么吗？待到第5天，只要过了明天，我们就能出去了。这有什么区别吗？活到第5天，故事不就结束了吗？如果没猜错的话，明天之后，倘若不能阻止夫人购买种子，我们将跟随这个副本进入下一次的循环。他再次出现。
明天我跟着夫人出去采买，找机会阻止他。我跟你一起。啊，柳刀，你不是死了吗？对啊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他用了替身娃娃。没错，我预感到副本里有危险，提前在房间内布置了替身娃娃，死后会自动传送回原点。你是怎么死的？详细说一下吧。是那怪物的力量太强了，当时我出了房间门就跟你们分开了，正好在2楼找到个隐蔽的隔间，我就直接躲了进去，在里面心惊胆战地等了好久，都没听到外面有动静。就在我想着要不要上楼查看一下情况，跟你们会合的时候，突然被怪物从后面牵制住，瞬间失去了反抗的机会。紧接着我就被吃掉了。你是觉得我们待在3楼那么显眼的地方，肯定会跟诡异发生冲突，所以你躲在暗处，想做收渔翁之利，看看到底怎么一回事儿，最好能趁机查出一些线索。却没想到夫人他们回来后，第一反应不是上楼，而是先找到了躲藏在角落里的你。以你的实力，怎么会不躲？你好歹也是经历过几个副本的老玩家了，怎么可能一招就被杀了？你是不是还没说实话？我说的是真话。那个小诡异走起来悄无声息的，我什么都没听见，他就已经来到了我的身后，这才是最可怕的地方。怎么了？是我说的哪里有问题吗？我们后来见过那个怪物，他走起路来是有声音的。哼，我真没说谎。既然你们不信，都说无意。我们现在都被困在副本里，能不能活过明天还不一定。我犯得着拿这种事骗你们？谁知道你肚子里又在冒什么坏水？之前你独自躲起来，不也没跟我们说实话吗？如果你没说谎，那就只剩下一个可能。那天跟拇指姑娘一起出现的，还有另外一个人。拇指姑娘的厉害之处在于本身强悍的战斗力，但她身体笨重，显然无法依靠自己做到悄无声息接近刘刀。那只能说明她的身边还有其他人在帮她。那个人就是夫人。你还别说，我当时被杀的时候，匆匆瞟了一眼四周，确实看到夫人站在旁边。仔细想想，身为整个庄园的主人，又怎么可能是个完全没本事的废物呢？果然，副本在循环重置，只有我们保留着之前的记忆。真美啊！
生前不能自由选择性别，死的时候倒也算遂了他的心愿。他需要补充营养来抚育自己长大，而我们这些玩家从一进游戏起就被单独隔离在一栋楼里，和庄园其他老员工分开，早已被当成了预定的养料药。只是他千算万算没料到，这次的玩家没有全部害怕的躲在住处，反而选择出门行动，打乱了他的计划。我可真孝顺啊！居然在死前帮助师父完成了他老人家的遗愿，让他的离开不再带有遗憾。哎呀，石管家，您是来看房间的吧？以后您就搬过来住了，是单人间呢。这是孝敬给您的，以后还请多多关照呀。天，我就能转成正式工，搬来这栋宿舍楼住。到时候会有一批新员工进来面试，我就是他们的面试官。夫人，您来了，上车吧。我的荣幸。等会儿商铺老板会不会朝我们狮子大张口？毕竟他是商人，以利益为重。那也不是你该关心的事儿。小心！在那儿！你想不想得到他的爱？从此以后，他不会再生出任何一个孩子，只能看着你，眼里永远只有你一个。你将获得独一无二的爱。独一无二。现在将他交给我，只要我们出手将他的双手双脚全部砍去，从此以后他便只能依赖你的照顾，生命里只有你一个人。不要看我的双腿双脚，你忍心这么对我吗？你应该是为我着想，你不能伤害我。阻止他吧！我发誓以后再也不养别的孩子了，就爱你一个，好吧？要是觉得不忍心的话，就背过身去。只要看不见的东西，通通可以当做没发生。从此以后，他便只属于你一个人了。你们会永远永远的在一起。
母亲，从今以后就由小溪来照顾你，日日陪伴在你的身边，小溪不会嫌弃你。回来就好，不成功也没关系，我们可以等下一轮再通关。重要的是你能够平平安安。可我们看到刚刚夫人的马车回来了，队伍里没看见你们，就以为你们失败了。车上坐的又不止夫人一个。什么意思？可是钥匙在我手上。啊？再见。再见。再见。恭喜玩家刘刀成功通关惊悚游戏《拇指姑娘》，评分为6.8分，剧情完成度45%。恭喜玩家蔷薇成功通关惊悚游戏《拇指姑娘》，评分为7.4分，剧情完成度50%。恭喜玩家阿浩成功通关惊悚游戏《拇指姑娘》，评分为5.2分，剧情完成度34%。恭喜玩家星辰成功通关惊悚游戏《拇指姑娘》，评分为12分，剧情完成度80%。恭喜玩家石宇成功通关惊悚游戏《拇指姑娘》，评分为14.4分，剧情完成度96%。哎呦，什么人？目标人物，目标人物已找到。不是刘叔，你这是抓犯人呢。不好意思哈，闺女，最近你书谍战片看多了，入戏有点深。鸡汤水已经烧好了，早点休息吧。先吃点水果，还有你爱喝的金菇火锅。恭喜玩家石宇，此次一共获得游戏积分960，商城可购买商品增加。来自地狱深处，携带未知生命的载体，种植在花盆内，不断施肥加水，可以长出完全忠诚于主人的物种。此物品拥有缝合伤口的效果，但同时，如果你非常讨厌一个人说话，可以将他的嘴缝上。欢迎来到惊悚游戏。皇帝的新衣。大哥，这上面在说什么啊？国王陛下正在招募宫廷侍卫，能获得丰厚的报酬呢。我？你去最合适。为什么？既然报酬这么丰厚，你自己怎么不去？因为我长得帅啊。你有所不知，咱们国王陛下挑选侍卫的第一个条件，就是要足够的丑。像你这种大眼睛的，刚好合适。切，我不行，我长得太帅了，不符合要求。不是说皇宫只招酬的当侍卫吗？正好这些人眼睛都没我大，肯定能选上。还缺个贴身侍卫，需要个长得丑的来衬托他老人家的英俊神武。您就在这儿站着，随时等待国王的吩咐。
国王，我是您新来的侍卫。可以。哎，怎么样？什么？我这身衣服搭配的怎么样？却捉牛屁股，确实牛逼。还有呢？漂亮啊，这得要不少钱吧？要不是看在你长得丑的份上，高低把你赶出皇宫。哈哈哈哈哈！这游戏里的审美也太诡异了，难道眼睛长得越大的人，反而越被认为丑陋吗？国王，皇宫门口来了2位纺织工，他们说能编织出世界上最尊贵、最漂亮的布匹。快带他们去大殿！尊敬的国王，我们是来自邻国最优秀的纺织工人，能怎么证明？你们说自己是最优秀的纺织工，难道就是了？怎么证明？万一还有更优秀的呢？我们的技术当然是最优秀的，这点毋庸置疑。我们去过许多国家，那里的王公贵族都非常喜欢我们做的衣服，经常争相抢夺。你们是说，其他国家的王公贵族都在穿你们做的衣服？没想到玩个惊悚游戏也能看到这种事。世界上最尊贵、最漂亮的布匹，唉，可惜需要花费很多名贵的材料，目前还没有哪个国王能够做出来。无论花费多少钱财，一定要做出来。既然国王陛下如此坚持，我们便尽力一试。不过，我们的衣服有个独特之处，只有愚蠢的人才会看不见它。不过这跟您和您的大臣们没什么关系，你们都是聪明人。这个国家好像形成了既定的圈子，国王最富有，以他为中心向外发散，离得越远，人们的生活越差。
国王的眼睛是闭着的，普通民众的眼睛畸形，只有绿豆大小。骗子的眼睛比较小。而昨天见到的黑影眼睛却完全正常，这里面难道有什么特定的规律？大人，您戴口罩是身体不舒服吗？需不需要我帮您预约一声？不用，我有鼻炎。不对，是2个人。如果窗外的无皮男也算个人的话，除此之外，其他人都闻不到。想当年，我还是太子的时候，也是这么勤奋刻苦。那时候我的贴身侍卫是个废物，连刺客都拦不住，每次都得我自己东跑西跳，躲避刺杀。你一个小小的侍卫，竟敢殴打国王，按照本国法律，应当……不客气，我一边工作，一边偷偷锤炼自身武艺，一个人打2份工。您不用过分感动，也不用给我奖励。你还真是好样的。这是我应当做的，您不用客气。要是实在过意不去，不如帮我盖个小章。衣服不是颜色越多越华丽越好，有时候简单的元素搭配才能更显高级感。本少女好久没笑得这么开心过了。给我拿一杯牛奶。早上还热情满满，中午态度就180度大转弯，不是不要脸是什么？变脸这么快，你自己好意思吗？他在自豪什么？大概是自豪自己能花这么多钱做一件衣服，显得特别有优越感吧。反正钱也不是国王自己赚的，都是从民众那里收缴的税款。他体会不到赚钱的辛苦，却替子民们享受了花钱的快乐。在那片云海之上，有一座由纯金和白石建立的城，光芒能照亮整个夜空，城门高的连巨龙都要抬头。这的确是个聪明人，要不是我知道真相，听完这些话，差点也要被他带偏，以为真有这么一件衣服。骗子的谎言不可怕，可怕的是身后有这样一位聪明人背书，大大增加了谎言的可信度。我不信老部长看不出骗子的伎俩，他只是不能说出口而已，因为他是聪明的。可拥有最终选择权的国王未必是，万一国王认定他看不见衣服就是愚蠢的，进而惩罚他，就得不偿失了。骗子就是算准了这一点，才如此大胆。归根结底，他们骗的不是老部长，也不是我，而是您。而是那些不聪明又盲目从众的人。
可偏偏是这样一个不聪明的人当了国王，带领着一群人跟着不聪明。有时候你觉得自己的领导是傻子，别怀疑。国王陛下，那2个织工的进度如何了？衣服什么时候能做好？唉，你想怎么样？纺织衣服这么重要的事情，应当派出您最信任的亲信去查看进度。我可是贴身侍卫啊，这种每天守在主子身边，对国王任何行动都了如指掌的人，非我莫属。你去吧，帮我看看衣服制作的进度怎么样。毕竟你是我最信任的手下。好哎！既然要去，就认真看，有什么问题明天早上告诉我。凡事都要留证据，万一等会儿回来，另一个你又不承认了，治我的罪怎么办呢？清醒时的国王知道自己等会儿要闭上眼睛，变成另一个存在。可是闭着眼睛的国王是否清楚还有一个睁开眼睛的自己？要是他们彼此都知道真相，为什么不竭力保持清醒？难道还有人乐意一直闭着眼睛吗？显然，只有闭着眼的国王才会被轻易蒙骗，清醒的人可不会。要是我有你那么清醒，早被这些卷宗气死了。这布匹多美丽啊！你个愚蠢的侍卫，看不见这珍贵的衣服！我要向国王揭发你！那个手滑了。我说啊，这次来是想找你们织2块布的。我们已经在织布了。你们前几天说来之前是纺织工，可我到现在也没见过你们织出什么像样的布。等我回来被发现是骗子，怎么办？我的要求不高，只要你们织出一匹像样的名贵布料，证明你们高级纺织工的身份就可以了。这2天原料刚到，还没来得及处理。对，而且机脚坏了，那个角落你看没人。没打疼你们吧？也不用太急，明天来看看。
没有医生敢上门治疗，最后活活病死。我是前财务部长，原先国王不能肆无忌惮买东西，一切开支都需预算和批准。一个人做不了什么的。放心吧，我不会反抗的。国王下令处罚你们的时候，是睁开还是闭着眼睛的？闭着的。我知道了，没啥事。今天就到这儿吧，我要睡觉了。别装了，放织机上面压根什么都没有。哦，这位侍卫，是你太愚蠢了，只有聪明的人才能看到这件衣服。胡说！我昨天问了很多人，他们都没看到。你这个骗子，就是为了骗取帝国的钱财。哇，太好了，我要通关了！知道我被骗了，你就这么高兴吗？什么？国王不应该被骗，杀了你，就没人会知道国王被骗这件事。胡将，你被虚伪所蒙蔽，看不到事实。陛下，我们已经把所有银两都送交了。是啊，不敢有半点隐瞒，真的。可是我们不愿意。行了，你们就听石宇的话，在限定时间把东西做出来，否则砍了你们的头。你明明说了不让我们再织别的布，要一心一意为国王的新衣服努力，你这样子是在违背国王的意愿。快给我去！知道为什么打你们吗？这里的针脚没织对。看见你们一边脸肿起来，另一边没有，就想凑个对称。这是您要的东西。
大家好，干得不错，伙计。您喜欢就好。现在我们可以，明天我再来看你们。你欺人太甚！我要去向国王告发你！听说你要他们贿赂你，您从哪里听说的？完全没有这样的事情。我只是让他们织出一批普通的布料，用来证明自己的纺织工身份而已。这跟贿赂有什么关系？我们就是纺织工，这还有什么可证明的？不信你去邻国问一下。你现在的行为已经严重影响到我们的工作了，到时候耽误了给国王做新衣服，这个责任你承担得起吗？你竟敢在本王面前轻慢我的新衣服，给我拿下他！你是要杀了我吗？那您可得想好了，杀了我，全国就再也找不出像我这样独特的人来当您的禁卫了。那你也不能影响他们做衣服。好的呀，以后我就不让他们织别的布了，只专心做新衣服。我一定会好好做好这件事，帮您看管好这2个纺织工，绝对不辜负您的信任。好，都交给你了。唉，他们2人今天跟国王发生了点争执啊！听见了，可咱能怎么办？他们要是逃跑了，你们的后果懂？懂。大人放心，我们一定把人看好，绝不让他们跑了。行，那我考考你们，要是他们开口说要去找国王汇报衣服制作的进度，你们该怎么办？让他去，毕竟是找国王。他们就是为了逃跑才故意这么说的，看似去找国王，其实中途就溜走了，到最后受罚的还是咱们。哎，原来如此，差点就上当了，居然用这种招数！再问一个，如果他们说自己遭了不公，被打了，要去找国王陛下主持公道，你们又该怎么办？不就是装可怜，为了趁机逃跑？你很好，之后我会特意跟国王陛下说一声，着重提拔你的。记住了，我每天都会来监察工作，他们有什么想法都能通过我来帮忙转达给国王。他们压根不存在需要单独出门的情况。记住了。勤快，人也聪明，是个有领导能力的人，只是缺乏锻炼，让他当个小队长挺不错的。啊，怎么觉得壁画上国王的眼睛更加模糊不清了？似乎是我提出要提拔那位侍卫，国王答应之后，壁画上的人眼眶就更加模糊了，是这样吗？
快过来！这样就跟书里说的一样了。什么书？你们干嘛？想贿赂我？怎么可能？这都是我们做衣服时剩下的边角料，交给您处理。那就好。要不要给你们来倒杯水喝呀？别，不需要。你们是客人，有什么需要记得找我啊。太感谢您了，大人。正常，小事一桩。看好那两个骗子，绝不能让他们踏出房门半步。来一份炸猪排。大人，这怎么敢收您的钱？您尝尝就好。走开，我这没吃的给你。是你？你居然还活着！别误会，当初我送你去王宫当侍卫是出于热血，后来听说以前那些侍卫都死光了，没想到真让你出现了。正好我找你有点事儿，需要帮忙。什么事儿？你要叛国吗？你要好好干啊，干不好我就跟国王举报你。当然没问题了，您有什么事情都可以吩咐我。接下来的计划是，怎么办，大哥？我们的钱已经没剩多少了，再这么下去，要被他吸干了。没办法了，这一票只能算是打水漂了。我们要去跟国王汇报新衣服的进度，让路吧。汇报什么？石玉大人每天都会来，他会帮你们汇报进度，你们压根不需要出门。他要帮我们，就他，你知不知道他对我们做了什么？就为了敛财，他承认殴打我们，用插满钉子的木棍敲击我们身体，还美其名曰是做马杀鸡。石玉大人真乃神人也。我们要去找国王陛下主持公道。好啊，你们两个家伙，
为了逃跑，居然自残造谣误害大人！我看你们真是皮痒了，不打一顿不死心！别想偷懒，好好吃不？新衣服怎么样了？马上就做完了，再等等。明天举办游行，你准备一下。衣服还没有做好，明天你不能穿上。明天游街，你准备一下。谁让你进来的？我来帮您的忙啊！您想要美貌常驻吗？想要永远闭着眼睛吗？你知道吗？我曾经有个梦想。我从小就喜欢研究服饰和穿搭。如果我不是国王，一定会成为世界上最伟大的设计师。或许您可以更伟大一些。哦，你有什么好建议？您的衣服如此贵丽，我们可以发扬光大，推荐给民众，让全国人都穿上。花不了多少钱，民众穿的不必精细，只保留聪明人才能看见的元素。有这么多人穿同款元素，才能更衬托出您。那也行。等会儿游行就开始，我让他们用之前的边角料做了一批普通人能穿的衣服。好哦，是这样的，我忽然想起来了，确实有这么几件衣服，都和您身上这件比差远了，我都想扔了。等会儿给别人穿，当废物利用。好的。原来克有王，那就是国王的贴身侍卫吗？能看到这么漂亮的衣服，这辈子值了。一定要好好珍惜国王的赏赐。你看看你，一点时尚都不懂。等我离开后，你可以接替我的位置。以后这个国家只有你清醒，你可以尽情愚弄国王。如果你玩腻了，也可以杀死他，拿起王冠，穿上我的铠甲。这样一来，他的愿望就能实现了。任务已顺利结束，